3400买了一根大家说抽年用的天花板的鱼竿，顺便花了100多买了2个铁疙瘩。大家猜一下，到底他们哪个更像大冤种呢？赶紧开枪，让大家见识一下他们的庐山真面目。打一把红树7.2米啊！那这个东西100多块钱，铁疙瘩到底是啥？兄弟们，就是这2个东西，配重厚度，一个25克，一个60克。因为好多说这个配重厚度可以调节鱼竿的重心，可以让鱼竿的质感变更好。前面我说这个东西它是智商税，那到底是不是智商税？到时候我们用这个红树来实验一下就知道了。3400块钱，我好像没买过这么贵的杆子。哦不，是我测试没有买过这么贵的杆子。以前我打比赛的时候还是用过4、5千的。这就是被称为抽年用天花板的杆子。它这个最与众不同的是，就这东西，它没前堵，它用个这个。其实对于我这种来说，一般前堵我是不要的，因为我只要有杆带就行了。所以兄弟们，红树的具体表现以及带了超重厚度之后，它的这个质感到底有没有发生变化，敬请期待。